火车盲盒游中国第7站，湖南怀化。前方到站的怀化都说是一个火车拉来的城市，但这里也是滇黔门户，权楚咽喉，很少有人知道它是抗日战争胜利受降地，还是世界杂交水稻发源地。这里的美食更是多种多样。来之前我也没想到，在怀化泡菜也是一种美食。从指定的鸭肉粉到10块钱的猪脚粉，从城区的2合1粉到各种汤粉，这里的美食深深吸引到我。所以这一站来到你的家乡，山锁五溪，水通3省的古黔中腹地，如今连通大西南的铁路枢纽，福地怀化。我现在在湖南怀化，这里呢也号称福地怀化。出站第一件事情，去吃一家鸭肉粉。看这个鸭肉，这个鸭肉好软烂呀，然后味道也非常好。真的没想到鸭肉也能这么做。刚才在这个曾氏粉馆吃完了芷江特色鸭肉粉，也是第一次知道鸭肉居然能做粉做得这么好吃，连汤都喝完了。我感觉怀化的米粉真的是牛啊！吃完饭去怀化博物馆看看。本来要去怀化博物馆，但是这里太忙了，要周4以后。但是在对面呢，看到了曾经的怀化西站。都说怀化呢是一个火车拉来的城市，这确实是真的。在上世纪呢，国家决定修建湘黔铁路和支流铁路，也就是从湖南到贵阳，还有从湖北到广西柳州，这2条铁路呢就有一个交汇点。这个交汇点呢，最终选择了西线方案，所以设在了怀化地区。而也是因为这个交汇点，所以诞生了现在的怀化市。在80年代呢，将黔阳地区改名为怀化地区，也正式的搬迁到了这个铁路交汇点。所以整个怀化城区就是一部3线建设的历史。铁道兵千里转战来到湘黔，跋山涉水，80万民兵按照团连排的建制徒步行军，肩挑行李奔赴战场。据说当时动员令发布以后呢，仅仅1个多月的时间，就有超过16倍的人报名了铁路建设。整个湖南省呢，将近100万人2路建设大军，编成了200个团，其中参与湘黔铁路建设的就超过了60万。而今天的怀化已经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。在榆树湾，最近天天晚上人山人海，一眨眼间，这个去年我来过的城市变成了国际大都市的感觉。看完怀化灯光璀璨的夜晚，其实心里蛮震撼的，因为我去年呢也来到了怀化，还去了新晃等等的，然后呢，所以今年一来看到榆树湾这些，感觉这个城市真的跟去年来的时候完全不一样了，变化真的太大了。然后来解决一下今天的晚饭。刚才老板说新晃的辣牛肉没了，然后点了一个园林的什么牛肉，有朋友知道这叫什么吗？尝一下，然后牛肉一缕一缕的，是硬的，然后这个也是软的，搭配上在一起非常好。吃完饭再来感受一下当地的特色的自助的泡菜。在来之前还真不知道泡菜也能当成小吃，酸甜口的味道再拌上葱花香菜就完全不一样了。随着夜幕降临，第一次看到怀化的晚霞。看看我的58块酒店盲盒。好了，第2天见吧。到怀化的公园看看，不知道的还以为走到了哪个深山里的森林公园，真的是非常的静谧。然后在离得不远的粉馆吃了一碗汤粉，接着一路向南前往中方县的精品古村。从怀化城区一路出来，就到了中方县的精品古村。这是离怀化市区特别近的一个古村落，里面呢保留着
几百年前的原始风貌。精品古村呢，跟一般的古村可不一样。早在战国时期，这里就是一座繁华的古城，是古臧科国的都城。汉代以后，这里又是无阳县的县治。唐宋以来呢，这里是古叙州城的城址。后来在清朝乾隆时期，乾隆皇帝的启蒙老师呢，也是出生在这里。整个古村呢，还发现了5到10万年前的旧石器时代的遗址，名为新源遗址，填补了湖南省内的旧石器时代遗址的空白。然后继续向南，一路赶往洪江。我现在在怀化的洪江去往安江的杂交水稻发源地博物馆，然后在路上正好看到这边在收这个稻谷。咦，我想问一下，前面那个庙叫什么名字？好的，明白了。刚才在地图上看到了3个字天台山，想着会不会与这座寺有关，果然呢，这座寺名字就叫天台寺。一般按理来说，寺庙前面在天王殿之前应该有一个山门、钟楼、鼓楼，但是呢，这个可能因为规模较小，所以就直接进入到了天王殿。在天王殿之后呢，就是大雄宝殿。可以看到这座寺庙修的还是很宏伟的。在寺庙里面还晒了不少的稻谷。哇，秋天丰收季啊，金黄的稻谷。闻一下，好香啊！但怎么感觉味道和麦子有点像？和麦子的味道有点像。这还是我第一次闻稻子的味道。不过大雄宝殿的门锁着，应该可能是也要从事生产，在旁边收稻子嘛，所以就只有一个天王殿这边开放的。一路下去呢，这边就是怀化的传统民居，整个房子的结构呢都是木质的。整个房子修建得很漂亮，在路边还有其他更旧更老的，更加好看。里面的布局和我们北方不太相同，但也类似，天地君亲师等等，是一个敞亮的堂屋，但这种门我还是第一次见到。哇，一片嫩绿，好大呀！感觉这一派田园风光真的好喜欢呀。前面有水，养的鸡，种着柚子，然后稻谷也丰收了。啊，我来拍一下这个寺庙。那个寺庙都拍了这个寺庙有多少年的历史了呀？新建过了，都有20年。啊？新建过没20年，俺在老古所说的，都还没有20年啊。俺在老古那说100多年过，老俺当。据说是老的有100多年，然后后来被扒了。也不是文化大革命才干以后，咱有腐朽过。文化大革命起来，文化大革命过了过9、20年。这些话也不是小过。明白了。也不小过，大小也。明白了，谢谢啊。大叔的方言只能听懂6、7成，所以聊不了很久。真的太喜欢怀化的田园风光了，但是还需要继续向前。安江，这是怀化地区一个相当意难平的地方，很少有地方会经历从一个地市中心到小镇的转变。这里就是曾经的乾阳行署，我很难想象这里曾经有多么热闹。作为当年的地区中心，这里就是当年袁隆平爷爷来的地方。
一粒种子改变世界，但来之前我还真不知道说的是怀化的安江。在1953年呢，袁隆平爷爷来到了怀化的安江农校，后来也是在这里呢发现了那株鹤立鸡群稻，然后呢开始了杂交水稻的培育。如今又正值稻子的丰收季，这些稻子都是袁隆平爷爷曾经的丰功伟绩。再沿着沅江向南，就到了洪江古商城。从中方县一路南下，就到了怀化的洪江古商城。这里呢，也是沅江和污水的交汇处。污水呢，曾经在古代呢被称作雄溪，是五溪之首。说到五溪呢，还有一个知名的就是五溪蛮。当时刘备呢，他手下的一位大将就是当时来自五溪蛮，就是蛮王沙摩柯。后来他又射杀了甘宁。没想到从陕西一路到湖南，看到了山陕会馆。这些会馆呢，都是开在这些商道途中，作为这些商人的一个站点，真是宏大呀！可惜门没有开。在这里还展示了3县建设时期的洪江历史。湘西仪器仪表厂，国家的3线工厂，在66年筹建，68年动工。还有国营天兴机械厂，也是66年选址。这座大佛寺始建于明朝的万历42年，后来在康熙年间呢又重新修建。哇，刚才进去看了这个洪江的大佛寺，真的很宏大呀。它是不分天王殿、大雄宝殿的，它那个前后的所有的佛像呢都是前后在一起的，然后那个佛像呢也是真的大，看起来是非常的宏伟壮观。然后还在旁边买到了3块钱的冰凉粉，没想到这里卖3块钱一碗，这是我吃到最低的价格了，平时都是4块5块，真的冰啊！我的最后一站来到乾阳古城。有意思的是，洪江古商城那里呢是沅江和污水的两河交汇之处，然后乾阳古城呢是沅江和污水的交汇之处，是从芷江、新晃流下来的污水。这个污水呢，在贵州境内还有一个知名的古城，是贵州的镇远古城。然后尝了一下当地的茄包，来到古城尝一下这个古城茄包。辣椒拌了之后，油油的、辣辣的。这个时间点来到乾阳古城，感觉还挺好的，凉爽，人也不多。当年王昌龄就是在乾阳写过“一片冰心在玉壶”。而除了这些，我还去到了芷江的龙津风雨桥，了解到了那段抗战中的特殊岁月，还有那好吃的芷江鸭。一路走完怀化这么多地方，肯定有朋友会问我，你觉得怀化哪里最漂亮？我现在在沅江的一段河道上，哇，太美了！所以我真的想说，你的家乡太漂亮了，哪里真的都很漂亮。